明天换个发型呗。对不起，我迟到了，你又迟到了。哎，现在也能给你换，现在也能给你换，头发散下来就换发型了。欢迎山水，欢迎，就要那个试试。谢谢败家嘴，谢谢。哎，老是迟到，罚站。拿梳子梳一下啊！哇塞！谢 W 哥，感谢 W 哥的嘉年华，好久没见了，好久都没见到嘉年华了。还打不打 PK 了？我打我叫人，不打我出去浪去了，出去浪吧，出去浪吧。头发扎的都有。怎么就是这样？你们都说，有的时候有的人都说觉得我这样的话还没有扎起来好看，但是我觉得这样的话也挺好看的，好像也挺好看的。都好看，脸小了，人家脸本来就不大好吗？脸本来就不大，抓起来更好，抓起来是，你这个抓起来吓坏我了。哪那么好看了，哪那么好看了，就那好看哟。你站起来看看，我站起来就不站。这样有点淑女的样子了，是吗？好的，小帅，你赶紧去浪吧，去浪吧。小烟比去年成熟多了，基本上你们看我的样子，基本上都是我扎头发的样子，都是我扎头发的样子，就是我这样子披着头发很少，可能你们都不习惯我披下头发的样子。欢迎，有多高？一米多，一米多。一米多，不到两米，可以把头发留起来了。我这个，这今天洗头了，天天洗，天天洗。你们是不是很少披头发？但是我要平常不直播的时候，我就一直是披着头发的，谁不是一米多？那不就得了？谁不是一米多？那你问我干嘛？这话说的，谁不是一米多啊？你到两米了，计较那么多干嘛呢？谁还管你是一米九还是一米一吗？我两米多，你两米多，李二，我猜，你猜我。我猜你，我猜你一米幺六零。刚刚也站起来了呀，刚刚也站起来了。
差不多吧。W 哥，你差不多猜对了，差不多猜对了。我记得还欠你一个抖音一号没送，没看到。现在能看到吗？小燕比耿耿高些吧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没有，没有幺六三了，没有幺六三。但是要说，穿上鞋戴上帽子的话，我说个幺七二不过分，说个幺七二不过分。穿上鞋戴上帽子，戴上高一点的帽子，把头发再扎高一点的话，我说幺七二真的不过分呢。等下次打 PK 再送你。好的，任正哥，这点隐私全爆了。那对你想想没毛病，幺七六真的是，谁能看见我心底的伤悲？谁会在意我？恨天高，不穿恨天高。穿不了高跟鞋，咱们是没缘了。欢迎甲板哥，欢迎甲板哥。那个高跟鞋咱是没缘了，穿不了，太高，脚疼。可以的，这是啥字？干嘛呢？喜欢休闲一点的。对，站起来跳个舞，真不会尬聊呗。也没有尬聊，就是刚刚玩了一圈的 PK。